怎么着？成天跟我们作对是不是？天黑给你饭吃，你就来吃鸡食，你成心呢你？我没有，我饿，你就让我吃吧。这鸡食都让你吃了，你还说饿？鸡吃了鸡食还没下蛋呢，你说你除了哭还会干啥？我想吃饭，我肚子饿。我还不知道你这点小心眼儿，不就是宰了你这张母鸡吗？你越是这样，我越不给你饭吃。我真的肚子饿。差不多就行了。那你说娃儿都好几天没吃饭了，你再给他饿着过好点了，那咱俩都得去。蹲大狱，蹲啥大狱？我不想把他的脾气，他以后还得上房揭瓦呢。那上房揭瓦那比蹲大狱长啊，到时候就别说是三条了，咱俩就是一根线上的蚂蚱是谁跑不了。行了，哪那么多话？